这个抗病毒神药6岁以下孩子禁用了啊，盐虎宁，它是一种中药的注射剂。之前很长一段时间啊，病毒感染的孩子大量的在应用盐虎宁，尤其基层医院。为什么6岁以下孩子要禁用？因为可能导致严重的过敏的反应，甚至休克死亡。这个过敏性休克，我们真的特别害怕。它给我们抢救的时间很短，大孩子即使要用，也要在有抢救条件的大医院应用啊。不过很多医院就已经禁用了。严重的药物过敏反应很恐怖啊，是要命的。输液都可能出现过敏反应啊。当我们输液的时候，发现身上起了很多皮疹，或者有的地方肿了，比如说脸肿了，或者是打喷嚏、流鼻涕，这些呢都属于轻度的过敏反应，一般停药就可以了。但是当出现嗓子特别紧、声音嘶哑、喘、咳嗽啊，或者是恶心吐、腹痛拉稀、头晕、昏睡，我们就一定要警惕了，就可能要紧急处理了。